讲到这做兵呢，是国民的义务。伫台中有一个查甫人，20年前去到美国读医学院，也做医生啊，虽然一直无来回来到台湾。这段时间呢，这公所一直有甲催，唔是无，伊就一直拖到36岁，拄一个年龄才回来到台湾。落尾呢，这台中地方法院就甲伊判刑4个月，会当用罚金来代替。一个甲愈累了，头毛就清气当当。这是查某人做兵一定要经过的关卡。不过，毋若是一直传出艺人闪做兵。台中阁有一个细陈的查甫人，20年前去美国读医学院，成功做医生，但几啊年来伊拢无得插区公所发函催转来台湾做兵，一直到36岁拄一个年岁了才转来。洪家红海兵役条例起诉，阁互判刑。我觉得当兵役应该是一个国民应尽的义务嘛。对我来说，就是可能4个月的义务役就还是去一下，花那个时间也可以让自己在里面想想未来可以做什么事情。民众大多数认为讲做兵是国民应该尽的义务。这个涉嫌闪做兵的细陈的查甫人，互检方查出讲伊进前是当2年会转来台湾一摆，不过伊同款是强调讲读册袂当转去。但是台中地方法院认为讲伊以私人的事由闪做兵，佮因为做工课的需求一拄役，就转来台湾判刑4个月，会当用罚金代刑，但是袂当加罪，佮会当上诉。法官审酌后认为，被告逃避兵役的动机成熟可疑，法治观念严重偏差。被告并不是因为一时失虑才触法，因此不予宣告缓刑。判你个3个月、4个月，然后给你个缓刑，认为重应该是说法院特别不给他缓刑。细陈的查甫人就是违反《妨害兵役治罪条例》第3条第7款，也令查甫人核准出境了后，时间到啊无转来，经过催告同款无转来台湾，地主无法度接受征兵处理。一般涉嫌闪征兵也是9条，都是违反第3条到第5条。定看到的是包括伪造体位的证明、拒收调集令，无经过核准出境，还是超过时间无转来，会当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。让这些没有经过兵役召集的役男，能够维持所谓兵役的公平性持续去替国家做应有的这个义务服务。就有并建议讲，除了原本的刑法，更能考虑用替代役、社福役这方式，要求闪做兵的人，甲本地应该做兵的时间保护到，才当收到更较强的协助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